喂，找一下潘总。哦，好的，找你的。喂，潘总啊。好，你等一下。什么？又要钱？不是潘总，上次的钱还没给呢，我实在等不及了。已经好几次了，搞砸了我叫你办的事情，你自己说吧，该怎么解决？哎，潘总，话不能这样说啊。你要这么说的话，你答应我给的钱，你给也得给，不给也得给，甭怪兄弟我到时候不客气。我。又是郭潇打来的电话，还是来要钱的吧？我觉得你还是快点把钱给他吧，省得他老这么缠着你。万一哪一天他要是对你不利，你可就真完了。对，是该好好跟他把账结一结了。谢谢。今天多亏了你啊，谢谢你。我说过你是我的未婚妻，我可不想让别人说我连自己的女人都保护不了。金瑞，好了，傻丫头，感谢的话留着以后再说吧。郭潇，明天晚上在郊区的建设工地五号楼楼顶见面。看来他是想除掉郭潇。消息准确吗？应该不会错。是赵真真。嗯。看来赵真真这一次真的是改变了。女人要是狠起来，男人还真的不是对手。潘伟森做梦也想不到，自己竟然会毁在赵真真的手里。一个妈妈，为了自己的孩子，什么事情都可以做得出来的。不过你要小心一点，赵真真反复无常，不会又想害你吧？放心吧，这么好的机会，就算是龙潭虎穴，我也要闯一闯。我陪你一起。潘总还真是准时啊，钱带来了吗？带来了。喏，在这儿。给我。你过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怎么是你们两个？算你命大，要不是我们救了你，你早就见阎王了。你们救了我。你叫郭潇吧？你也看到了，潘伟森已经对你下了毒手，为了保住自己，
他根本不可能留下你这个活口。我们救得了你这一次，也不可能每次都救得了你，你早晚还得死。潘卫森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可是我帮他做了那么多坏事，我不想和他一起死。郭襄，现在只有你自己可以救得了自己。我怎么救自己？去自首，然后出来指证潘伟森。自首？我只要你去自首，我相信一定会从轻判决。只要你出来指证潘伟森，我保证一定会替你好好照顾你的家人，你看怎么样？你好狠的心，是你和丁雅金害死了我的孩子，害死了你的亲骨肉，你毁了我的一生。潘伟森，有人指证你指使他绑架杀人，请跟我们回警局接受调查。不，这戴宗，怎么回事？你们，爸，你们放开我吧！警察先生，你们，想说我也跑不掉是吧？我自己做的事，我一定会承担起责任。倒是你，就等着到监狱里跟潘伟森作伴去。赵志珍，这个贱人！像我们孤儿寡母，这日子让我怎么过？妈，看来我们一切都指望不上爸爸了，只能靠自己。